业务是累积经验、人脉跟财富最佳的行业，你选对了吗？让亚洲保险王的蔡和成教你怎么样成为超级业务员。专业知识对业务人员完成销售是非常重要的，最忌讳不懂装懂，假专业。你要深入行业，好，要专精，你才能够在行业立足。如果半桶水的哈，很容易在行业这个踢铁板，摔跤。所以每一个不同的行业都有对，他的专业。蔡老师好像有一个非常非常非常特殊的一个这个案例哈，就是不很短的时间之内把房子卖给 guard，对，这就是一个非常卖给精我们彩的的所天谓赋。超级业务员的故事了哈。因为当年那个大概20年前了哈，那我在木栅区哈，这个景美木栅区哦，有个案子，那案子在五栋大楼哈，然后这个总销售量是200户啊，预售嘛，预售因为还没有盖啊，杂草那个草刚好整平而已，然后还杂草丛生呢。那当年我接下这个案子的时候，那个案子不是我们投资的哈，是我是整个销售包销哈，就是负责把它销售出去。到投资大概要1000多万，那当年1000多万很高了，在2000万的广对，告因费为用，早期嘛，对。那差不多1000万的这个样品屋，那广告费要花1500万到2000万，那当年是我就很勇敢的，我连上现场都没去看过哦，我就签了，接下来哪有卖不出去的房子哈。结果我们的副总就去把合约签下来，好售价多少哈都签了哈，然后我们就花了986万盖个样品屋，就一盖好以后，准备开始销售的时候，好销售第一个礼拜的第四天，那莉台翁来了，然后突然之间夷为平地，就是那个样品屋。我们的副总就跟我报告说，报董事长说，什么事啊？哇，我们的样品屋夷为平地，垮了！我说啊，1000万不见了。哇，阿弥陀佛，这一下惨了，因为没有样品屋怎么卖房子？你要重新盖又亏1000万，又没有钱那怎么办呢？我就叫他开车载我去现场，第一次到现场一看，阿弥陀佛，那个基地的对面，以前捷运还没盖的时候，对面全部是坟墓啊。那住在这房子上面，每个人眼睛睁开都看到坟墓，那谁买？因为气场嘛，你看这个左看右看都是坟墓眼睛睁开就看坟墓。想一想，可能也有风水的问题啊，什么什么之类的。人家最忌讳就看坟墓嘛，那当然，基督徒这个天主教徒可能不在意不在意啊，那时候就很难过，难过3天3夜，就这下垮了，公司要倒了，1000多万不见了，然后要花另外花1000多万盖样品屋，没有钱盖啊，这下要赔死了哈。对。然后想一想，后来有一天，我就跑去找一个牧师说有一个这个机会一个很大的教堂然后要跟你结缘，他是文耀，我说大概2000平，真的假的？全台湾没有这么大的教堂，我真的地下室挖4层哦，2层停车场，2层教堂啊，地上大概有整整200户的住家那如果教堂在地下室那我们的信众都住在楼上，哇，24小时跟耶稣在一块被我讲得很生动就我大笑现场，出来，眼睛杂草丛生，我不会去的啦，这个基地因为样品屋被吹倒了嘛那他很有兴趣，我跟他讲说，如果卖得好的话，我还会这个另外一笔钱给这个来支持来赞助这个支持我们这个寺庙这个社区嘛，不要教堂教堂啊，那他也觉得说，以他们教堂财力积累不错了因为整栋大楼了，但是市区以内嘛，如果有一个这么大的教堂，哇，那个布道布施啊，布道更方便了讲这个信众可能累积更多。我说那求一下牧师神父，你多少信众啊？那700-800个，我去借一个国中的礼堂开布道会那一天就开玩笑说，各位，耶稣降临然后那个使命就是我来跟大家分享我就讲个故事，我就把图拿出来说这个前挖地下4层楼，然后2层停车场，2只教堂地上总共200户。各位，如果你想要跟你老公很处得很愉快譬如说老公今天跑不小心去喝花酒回来的醉醺醺的回到18层楼，然后
太太就很生气，老公从八楼坐电梯坐到地下室，跪在那里主啊，阿本哦，忏悔一下。然后太太就追下来，哦，老公认真忏悔，祷告一下，对，忏悔，好，就跪到天亮，哦，忏悔，继续上去睡觉。我是讲，二小时耶稣跟你在一块多棒啊、哦！本来想说，我讲的这个仔细洋洋的，哇，很精彩。那想说，各位有没有兴趣二小时跟耶稣？好、哦，跟我们的这个主在一块，哇，全部举手，我看哇，七八百个人，这下惨了。那本来是得有一个定价哈、哦，价格22万吧，后来就把价格拉高一点哈、哦，27、28万啊、哦。然后我说各位啊，这样好了，公平起见哦。是，如果我们用抽签的哈、哦，抽到了呢，现场可以转卖，交500万加1000万转卖哈、哦，然后现场就赚到了。那就太高了啦。哦、然后但是一瓶可能加有一点点。啊、很精彩，因为你加500万、哦、就是超过500万以上的转卖，很多现场就转卖掉了。然后结果当场抽到了，好高兴，夫妻两个抱着啊，很高兴。啊，没抽到在哭，哦，难过。所以他们就觉得这个案子是很有一点创意。然后这种创意是没有人做得到的、所以我在开玩笑说，瞬间把200户房子10分钟卖给耶稣，这就是超级业务员了、可是你今天碰到这个捷径的时候，困难的时候，如果你没有很专业、很认真去找方法，哈，对问题找方法，哈，在发现问题之后，你用方法去解决问题，是。那你在那里坐以待毙，啊，就赚钱了，就完了，对，也没有更好的作品。要做一个超级业务员，哪有困难，对不对？哦，你看，任何房地产业其实不是在这样赚钱，是要解决问题。啊，你也帮助，其实把房子解决了，哈，也帮助。这个教堂呢，要从此又可以更多人结善缘呐、是啊，然后布道啦、等等哈，奖金收法啦等等，哦，是个善缘呐、对不对啊？后来呢，这个案子啊转亏为盈哈、还赚了几千万哈、哇，这样很感恩、真的啊，今天如果你当一个业务主管或当一个老板，没有这样投入，没有这样认真哈。上帝怎么会给你机会呢？是、阿弥陀也不会给你机会啊，是，对不对？信仰的方式不同，平常也要用功嘛。那、如果你想想看，今天大家都同一个信仰哈、然后住在同一个社区里面、我们要互相文化、互相采访、互相这个家庭团聚啊，是很方便。是、是的哦，谢谢蔡老师分享这么宝贵的这个销售经验。所以从这个案例，我们就可以知道，其实客户不一定只是要买的是商品，只是这个商品可以带给他们什么，然后能够为他们做到什么。尤其我们业务人员必须很清楚了解客户面对的问题，而且该如何有效的让自己的商品来帮助他们解决问题，其实就是站在对方的立场，对不对？对，好，去为他着想，替他规划，不是只是为了销售而销售，不是要钱拿到手之后后面不管你，那是不对的。所以这个真的是很重要。那到后造成民怨，造成客户的抱怨哦，对，结恶言。你赚到钱以后，站在他的你那个钱哦，对，也站在他的立场。去帮他解决一些问题，然后真正这个商品带给他、一些可以幸福快乐帮忙、还有信心给他、那个商品他其实就有生命力、你做到了吗、好，我们今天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一周会在同一个时间教大家更多的业务技巧，记得要看超级业务员、我们期待哦、谢谢您，谢谢，拜拜，拜拜。基金会募集善款，颁发全国育幼院院童奖学金，没有名额的限制，16年来从来没有间断。我们邀请您一起来关心育幼院的孩子们，为他们点燃梦想。感恩您的支持。